外野美女赵薇近日晒出父母合照，一家人都是高颜值。翻摄自微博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中国女星赵薇因演出《还珠格格》，小燕子深植人心，水汪汪的大眼睛和古灵精怪的模样深受观众喜爱。近日她曝光幼时与父母亲的合照，全家都是高颜值，让网友惊呼基因强大。赵薇难得晒出爸妈年轻时的旧照，还贴心写下到现在最幸福的事就是爸爸妈妈快乐幸福，好爱爸爸妈妈啊。照片中赵薇遗传了妈妈充满灵气的大眼睛和高挺的鼻梁，年幼的她趴在妈妈身上，画面温情甜蜜。赵薇遗传了妈妈水汪汪的大眼睛，翻摄自微博。而年轻的赵薇爸爸佩戴眼镜围巾，有着浓眉大眼，气质斯文，露出一抹尖尖微笑，帅气逼人。有不少网友看到照片惊觉赵薇爸爸似乎撞脸他的青梅竹马黄晓明，便开玩笑说终于明白为何赵薇没跟黄晓明谈恋爱了，因为谁会想和长得像自己老爸的男人交往呢。赵薇爸爸气质斯文帅气，网友认为撞脸黄晓明，翻摄自微博。